议会总结顺昭和上午自由发言的议程，因为市长吴伟铁14号身体无爽快挂急诊，主治医师建议大院进一步检查，所以议会临时变更议程，改开大会。不过一直到11点半，议员出席无到半数，议长郭信良只好宣布散会。加上因为无度确定市长16号到法度出席，所以嘛引发议员王家珍不满，认为副市长戴谦根本无度有政治承诺，认为这顺权被剥削。如果照议长刚刚跟本会的说明，表示市长明天有可能不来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明天为什么要自由发言？在这一点，你这个建议我也思考过了，那就。由上天保佑了。如果市场明天不来的话，记者，我们不要靠上天保佑，我们要自己好好的做事啊！如果不要副市长打准了，明天就继续演啊。市长请假，议会临时变更议程，改开大会，突然引发国民党甲民进党团不满，无党籍议员因爱大理，才提出官员应该9点半出席，结果嘛是无准时，所以提出谴责案。固然议员自己没有按照时间来开会，已经变成一个恶例了。但是是否你依法是应该要准时到议会来接受质询？可是，在今天9点半的时候，还有相当多的局处会并没有到场。我想这个东西必须要做一个谴责。究竟17号市长到法度出席议会敢会个变更议程，拢有待观察。今日新闻，阮志林跟采访报道。